你就说你回不回去？回不回？今晚上第3次跑出来了。走，你走不走？你回不回？哎呀妈，这小狗这可怜呢，瞅着，我们上这边来玩来了，这家看到它了，它对叫唤呢，别动啊！都瘦没了，不知道多少天了呢。嗯，哎呀妈呀，瞅着，老老实实的，不怕啊，不怕，不怕的，哎，老爷一点点给你整开了啊，别叫啊！哎，救他一命，这属于救他一命啊，救他一命。这都是他脚快，都是他脚快。哎呀妈呀，真可怜呐，好可怜呐你！我们要不来，你就得饿死这儿。给他包大道那边，让他捡点食吃吧，是吧？那这边的，哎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哎，听话，听话，哎，听话。往这脚上啊！哎，别动，别动，抬起头，抬起头。哎，抬头，哎，抬头，哎。这是好狗。呐。哎呀妈呀！这是好狗，你知道吗？给捡家去吧。捡家去吧。呢。看它跟不跟咱们呢？哎呀妈，这可怜呢，这个馋的，这个馋不的，说这嘎荒无人烟的，没有人呢。别动，别动。家你看，哎呀妈，这个馋不的，哎呀妈呀，这个咋馋不这里来了呢？他上这里玩来了，这大人领来的。对，反正就找不着他了，就丢了，这就是丢了，就是不定丢多长时间了呢。你这啊，老给搅和啊，都给我带个夹角，都给我带个钥匙夹角啊！听话啊，看你还有个小弟弟呢，看看。你还有一个小妹妹呢啊！听话。这啥玩意儿缠着顶，缠这么结实？那脖那块有一个，都缠肉里去了吧？别动啊！你是老老实实的呀，整。哎呦我天哪！哎呀妈，这不是缠多少天了呢？我的天哪，吓死了！你说，这我们不来，你就得饿死这儿呗，馋死这儿了。咱来，它这不动弹了？动它就叫唤忙，不是那个布丁叫唤了。布丁叫唤了。布丁叫呢，要不布丁不叫，还发现不了它呢。他看布丁完叫唤。你看。啥体重整？布丁救了你，你看那脖那子。累。别动啊！勒里边去了啊！哎呀妈呀！转过去，把脸转，转那边，还挺听话的。那没事，没事啊，救你呢啊，救你呢啊！哎，你叫啥名字呀？啊，你叫啥名字呀？你的主人呢？你缠到这儿来不管你了？啊？哎呀，我的妈呀，那瘦没了，那瘦没了，这多少天了，搁这子？都多少天了啊？哎呀，妈都脱皮了！哎呀，看看布丁呢？看布丁呢？这玩意儿懂它。懂，他听话，可听话了。看看，他整多长时间了？5、6分钟了都没整开呢。看看。那个爪子，哎呀妈呀！你说这爪子在烙里多长时间？就那嘎子。好，别动啊！来，给整开啊！看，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
哎呀妈呀，树没了，哼。谁让样子？杨正他听话，多听话呀，一直站那块儿，他一直站着，他趴不下了。哎呀妈呀！好了。